鹅妈妈买鞋。鹅妈妈去买鞋，左看右看，买了一双高跟鞋。老板说，鞋很美，可惜腿上毛太粗，看来需要一双袜子，让你看来像朵花。袜很美，可惜腰围肥了些。老板说，最好加件大花裙，保证让你受欢迎。裙很美，不过脖子光溜溜。老板说，只要有条金项链，你会变成大美女。项链美，不过老板有意见，现在什么都不缺，只要一瓶好香水。鹅妈妈手酸脚也累，原来只想买双鞋，怎么会抱回一大堆